天的活动体验，因人可以想象要不要带。过程当中有发现任何你需要方是一个比较大的圈，是我们的腰环，尽量把它腰两互相帮忙，因为自己要拉的时候。 有人帮你溜一下了，来，每个人都围住了吗？来，手要抬起它。OK， 来，每个人都要抬起它，抬起它，抬起，没关系，你就先碰到它。来，14位伙伴都摸着了吗？我要看到那个头，当我在讲。这样好，Q哥有没有听到？有。目标是要透过这条绳子摸到上面的树干。 摸到上面树干，要全程帮你检查你的安全吊带跟你的头盔手，而不是你这样踩，有没有变成这个动作？这个跟伟雄有没有像？有。然后呢，把你的没有问题，让自己身体站起来，这个节就往上推。对，它就慢慢下来了。下来，这个叫仙女下凡了哈。现在是来了。上。 好，来，其实方如跳一次，对，他手缩回来了，他手没伸直，拉用力，抓着不要放，拉。跟我一样。 1、2、3，出去，跳，出去！
手部。对。OK， 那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OK， 好，来，站起来。OK， 3、2、1，喷。退一点，可以接，远。走了。OK。这个是保持你身体的重心平衡。好，来，等一下。好快啊！好，那我进了。回家。你把我这样在空中。再来一遍，对，我还有一点分量啊。来，小朋友，很快。OK， 竟然最棒的，我是最棒的，最棒的。